云里金刚杜万在老少英雄的面前哭诉了老剑客石宝山被害的经过。这一下群情激愤，恨透了夏随良，一个个拉家伙往外闯，要扫平三教堂，给石老剑客报仇。也慢说在场的这些人，就是飞天魔女龙云峰也挺生气，他就忘了他跟白俊瑞和徐良的过节了，心中暗想，夏随良啊，你真要这么办事儿，你可不仗义啊，你妄称金灯大戒，就是别人答应我也不能答应。他拉出闭月修光扫魔剑也要帮忙，这下可乐坏了戏不大头鬼房叔安。房叔安一看呢，干脆趁热打铁呀，只要让这个人给我们帮忙，会斗夏随良是不成问题了。房叔安够多坏，紧在旁边给煽风点火。飞天魔女说的明白，这个忙我一定要帮，但是我跟白云瑞的仇可没结束，这个账势必要算，等我斗完了夏随良，给石宝山报了仇，咱们再了结咱们的事儿。徐良啊，你也算一个，你也跑不了。大伙一看这位是哪头的，好吧，事到如今劲儿往一处使，因此大家离开沈家庄赶奔三教堂。出乎意料的是，他们分两路进了三教堂，一看冷冷清清，空无一人，前院后院左院右院藏经楼各地方全找到了，连个人影子都没有。耶，房叔安把大脑袋一拨了，都他妈跑了，人呢？徐良吩咐一声搜，连搜了两遍没人，证明以夏随良为首的群贼全都撤了。为什么撤的？上哪儿去了？谁也猜不出来。正在大伙疑惑的时候，圣手就是风渊和飞行小太保钟林从外边抓进一个和尚来。呵，一看这和尚这个惨劲儿啊，浑身上下都是稻草，也不在哪儿还蹭了点狗屎，臭味难闻。徐良就问，这是怎么回事情？乌鸦浑真无比该子，方才你不是叫我们搜吗？我跟钟林两个人搜到跨院的后面，发现一个狗洞，我们在里面一掏，狗倒没掏出来，掏出一个和尚来，这个混账无比高子正在里面藏躲，因此把他抓来，你们问问是怎么回事情吧。徐良没等说话，蒋平过来了，别撒手撒手，别吓着他，别吓着他。我说您先把您身上这点零碎收拾收拾好不好，这味儿可够难闻的啊。就这样，这个和尚把外衣脱了，把狗屎擦净了，又洗了洗，把身上的草棍全抖了净了，二次被带进来。
和尚吓得就跪下了，阿弥陀佛，各位施主大慈大悲，不关我的事啊，饶命啊，饶命。蒋平一乐，我说和尚，你放心，我们不是说见着谁就杀谁，岂有此理呀？你说说你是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藏在狗洞里头？你是个干什么的？小僧就是三教堂的主管经卷的一个头目，我叫法能，我可是个好人呐。前院这些事情从来我不参与，人家也没拿我当回事，谁也不理我。哎，废话少说，你为什么藏狗洞里去？啊，对，是这么回事，反正是我知道的我就如实说，我不知道的我可不敢胡讲，要求你就说实话，别害怕，说吧。哎，他是你们各位走了以后，金灯剑客夏随良他们回了议事厅，据我知道的呢，给那个老爷子叫石宝山呐、治了治伤，后来也不怎么商量的，说套辆车把他们爷俩送回成都。我就看着我那些小师弟们套车的套车，弄行李的弄行李，后来呢就把那石宝山老爷子爷俩给送走了。在这时候呢，我就回了藏经楼办我自己的事儿去了。过了也不知有多长时间，估计可不短呐，突然有人跑回来说，怎么的，石宝山被杀了，去的人一个都没活了。蒋平就一瞪眼，胡说，一个都没活了，这话是谁说的呢？他，您听我说呀，回来那么一伙人，这伙人他们说的，究竟这伙人是干什么的我也不清楚。后来我听说金灯大剑发了脾气了，耗子动刀窝里反，他们吵吵老半天，吓得我们谁也不敢偷听。后来呢也不怎么又平息了，把其他的人都撵到外边，他们把房门关上，开了个秘密会议。会议结束之后，三教堂的大堂主方天化站在院里头叫集合，就这么的我也参加了。我一看呐，和尚也好老道也好，凡是三教堂的全都到院里了，能有二三百号。大堂主说嘛，是非之地不能久待，惹不起咱躲得起，要转移到别的地方去，叫我们赶紧回屋收拾东西，行李一概不准带，就带随身应用之物，越轻便越好，然后拉着走。各位施主，自从有三教堂那天我就在这，我哪儿也不乐意去呀，因此我就藏起来了，好悬呐！我有几位师弟也不愿意走，结果被大堂主发现了，活活的打死，扔到山涧了。人家都拉着走了，侥幸就剩下我一个人，躲到狗洞里没敢动弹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，别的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蒋平正在问话的时候，陈仓和尚从外边进来了。陈仓大和尚呢，领一部分人正在前院收拾东西，听着这个事儿，老和尚赶到了。
低头一看，他认识，阿弥陀佛，这不是法能吗？哎呦，三堂主啊，你救救我的命，可别叫他们误会。陈仓跟蒋平一介绍，这个法能在十来岁的时候就跟着我，有三教堂那天就有他，忠厚老实，他可不是个歹人。四爷一笑，大和尚，我也没说他是歹人，因为呢，我们把他搜出来了，要问问夏随良的经过，他刚介绍完。哦，这么回事，法能啊，你起来，有我在此，保你平安无事。你怎么留下的？夏随良、方天画他们哪儿去了？这法能又讲了一遍，跟刚才说的几乎一致。哦，陈仓和尚点点头。法能，要这么说，你不知道他们退到哪儿去了？不知道，人家根本就没提。走了有多长时间了？有两个多时辰了吧。哦，那你发现夏随良身边还有什么人没有？也就是说，我们走了之后，这会儿又新来了什么人没有？我想想，对了，您这一提醒，我想起来，真来人了。在你们老少英雄走了之后不久，来了三个老道。我听说这仨老道好像是海外三仙岛的什么真人，其中有一个姓萧，叫萧什么成，还有个姓李的，那个我就不知道了。这仨人身份还挺高，金灯剑客夏随良领着人迎接，把他们接到厅里头。至于怎么招待，说什么呢，我就不清楚了。哦，你再想想还有什么人。我想不起来了，我就知道这些。大伙听了个胡了八兔，叫法能下面休息去。大家一想，这事怎么办呢？哦，夏随良撤了，撤到哪儿去了不清楚，究竟怎么给石宝山老剑客报仇呢？大家在这坐着闲谈。翻江叔蒋平乐了，各位啊，方才法能说的明白，夏随良自己承认了，惹不起躲得起，所以才来个溜之大吉，看来也算咱们打了个大胜仗啊，把他给吓跑了。那么也就是说呢，夏随良跑了，三教八十一门英雄会也不开了，叫自消自灭，我们这就算打了胜仗了。我看各位啊，这件事到此告一段落。大伙一听，对，既然结束了，那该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大家一散伙就算了，省着拉架子在这比划着。可这时候云里金刚肚外往地下一蹲，双手抱着脑袋放声痛哭，哭的惨劲就甭提了。方叔安低头看了看他，我说你犯了哭病了，无缘无故的你又哭什么呢？方爷，方才我听蒋老爷说告一段落了，大伙要散，可你们都行啊，回开封府的回开封府，回家的回家，我师爷这个仇怎么个报法，合着你们都不管了。我师爷那么大年纪，不远千里从成都来到华山，还不是为你们大伙吗？把你们给救了，临危得那么个结果，你们要一抖了手不管，他们人家死的有多冤呢？啊，蒋平一听他为这苦，把云里金刚拉起来了，小伙子，你错疑了。
我们就说散伙，也不是不管你师爷的事儿啊。你说的不假，他老人家死的太惨了。今儿晚我们找的三教堂不就是为你师爷吗？别看夏遂良跑了，这事儿没完呢。我们就追到天边，你得把此事查清，一定把凶手揪出来，给他老人家报仇。你放心就是。我看你这叫说空头人情的话，这叫安抚我，根本没这么回事。耶，何以见得呢？莫非我骗你不成？你就是骗我。大伙一散了，各办各的事儿，我找谁去？谁找夏遂良给我师爷报仇去？小伙子，那么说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打算怎么办呢？得指定专人负责，专门给我师爷报仇，别的事甭管。好嘞，你说的有一定道理，那你说吧，我们这些人当中谁专门负责给你师爷报仇？你相信谁？只要你点出来，我就答应，你不就放心了吗？那因为我早想好了，他一个，还有他一个。这俩他指的是谁？头一个白眉大侠徐良，第二玉面小达摩白云瑞。云里金刚杜万说，他们俩人都是开封府的办差官，有权有势，名誉也大，能耐也高，因此我委托这二位给我师爷报仇。将来报不了仇，我找他俩算账，我上开封府包的人那儿我告状去。蒋平一看这小子火不腾腾的，还有点鬼点子啊。好嘞，既然如此，我就满足你的要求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梁子，嗯，云瑞在，听见没听见？人家120个相信你们二位，那也就是说，要查清凶手，给石宝山老建个报仇的事儿，你们两个人要负责到底呀，听见没听见？要给人家办不成，人家可到开封府包丞相面前告你们去。也慢说，包的人不答应，我和在场的各位也不能答应。你们两个人敢承担不敢承担？叫四叔，你放心吧，我宁愿脑袋掉了，也要把凶手查出来，也要追赶那夏遂良，非弄个水落石出不可。四伯父您放心，老白家的人向来说话算数，这事儿包到我们哥俩身上了。这云里金刚杜万才不哭了，把眼泪擦干，退到旁边落座。蒋平跟老少的英雄一商议，那么怎么办呢？现在第一件事，三教堂没人管不行，谁负责？既然方天画詹峰跑了，当然就得由监丹日月邪昆仑陈仓主持三教堂，这是名正言顺，物归本主啊。陈仓也点了头了，要重整三教堂。另外呢，夏遂良跑了不行，这事儿没完呢。特别是石宝山的事儿，虽然说徐良白云瑞负责，别人也不能不管。要对付夏遂良这些人，那人手要囊了可不行啊，大伙得随时联系，所以把三教堂作为联系地点，不管有什么事都上这儿来听信儿去，光留下陈仓不可以。所以把霹雳狂风、水上福州、诸葛元英、镇北海、恶面昆仑叟、上官峰、云中鹤、魏真这三位也留到三教堂，
因为这三位都是闲人，回家不回家也没什么事儿。他们协助陈仓，一方面处理三教堂的善后，另一方面管联系这件事儿。这三位也同意了。蒋平一想，我们开封府事情特多呀，我们还得马上回去，所以把徐良和白云瑞留到三教堂，他率领老少英雄，第二天吃完饭就走了，回京都前去办事。其他的老少英雄是各自散去，大伙就是听信，如果不放心有什么事都上三教堂里打探消息。当然了，海外野叟王源、飞天魔女龙云凤等也都走了，小剑魔白老白一子陪着师兄夏侯仁回四川峨眉山前去养伤等等，这些细节咱不必一一细说了。且说徐良、白云瑞他们哥俩没走，留到三教堂了。等众人走了之后，哥俩在屋里头闲谈，云瑞一边喝着水一边问徐良：三哥，您估摸着夏随良这帮小子能撤到哪儿去？不管怎么说，我看他不能回东海小蓬莱陛下宫，肯定不能回云南。为什么呢？老兄弟请想啊，金灯剑客夏随良这次赶奔三教堂做的这些事情，是背着武圣人于和，他们师徒已经发生了不睦，他要回到东海小蓬莱无疑要受到责备，他没有那个胆子，因此他不敢回去。有道理。那您说他要不回东海小蓬莱，他领着这么一大帮人能到什么地方去呢？这我就不清楚了。不过呢，听法能讲，咱们走了之后来了三个老道，是海外三仙岛的三个真人，这三个小子不是好东西，我怀疑能不能把金灯剑客夏随良他们接到三仙岛去了。对呀，哎，三哥，您分析的有一定道理呀。小弟我是这么看，不找这夏随良就找不出凶手来，不找这凶手就不知道石宝山究竟怎么样被害的。因此我的意思呢，咱哥俩是不是上一趟三仙岛查他个水落石出，如果真正属实，咱们再回到三教堂前来送信儿。三哥你看怎么样？好办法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他们俩谈话的时候，云里金刚杜万也在旁边坐着呢。杜万一听不住的点头：二位啊，总而言之一句话，我师爷的事儿就托付二位了，我也不能回四川成都了，我就住到三教堂听信儿，二位多受累吧。徐良和云瑞又安抚他半天，他才回屋睡觉。等到第二天，两人饱餐战饭之毕，向众人告辞，起身奔三仙岛。走出来半天的时间，白云瑞冲着徐良一乐：嘿，乐兄弟，你乐什么？三哥，您让我说心里话不？你讲吧，你我自己弟兄无话不谈。三哥，我跟您出门啊，我觉着犯拘。为什么呢？一个是咱哥俩性情不投，
您爱说玩笑，我是个整脸子，您非常活泼，我发死。另外呢，您是我哥哥，不管衣食起居，什么事儿我都得听您的，因此我这心里头啊，觉着别扭。更主要一方面，三哥，像你我弟兄都这么大的能耐，咱哥俩要走一条道呢，就把这能耐给废了。我的意思说，不如咱哥俩分道扬镳，你走一条线，我走一条线，分路赶奔三仙岛。也许您能遇上点什么事，也许我能碰上点什么事，这样比咱哥俩在一起可就强多了。那我要说出来，我怕三哥疑心。三哥，您看我这主意怎么样？您要不乐意就拉倒。徐良冲着白云瑞一乐，心里说话：小伙子，你一撅屁股，我就知道你拉什么屎。徐良分析的清清楚楚，白云瑞说的有一半是真的，一半是假的。说他跟徐良在一起饭局，这是真的，性情不投也属实。但是白云瑞跟徐良在一起最不得劲儿的是什么呢？因为徐良的能耐稍微比白云瑞高着那么一点儿，这白云瑞啊就承受不了。比如说打仗得徐良先伸手，立了功头一个得山西燕的，第二个才能排到他头上。老白家的人性骄气傲，能甘心吗？因此白云瑞才提出这个要求来。徐良够多聪明，点了点头，乐兄他，你说的正说到我心里头去，一点都不假。你看三哥，我这个人呢也有个怪毛病，不乐意跟别人结伙，在一起什么都不方便，不如一个人随便。那我说从现在咱哥俩就分手，你走你的，我走我的，咱们到三仙岛不见不散。不管是谁打探出来消息，先回三教堂去送信，你看怎么样？好嘞，三哥，咱们现在就分手，在三仙岛来个不见不散。